各位好，欢迎收看新闻今日谈，我是伟婷。泰国大选今天拉开帷幕，67个党派参与角逐。2014年政变上台的巴育巴威分道扬镳，分别率领政党参选。泰国前总理他信的小女儿贝东丹强势回归，带领维泰党试图卷土重来。他能否撼动军方上演复仇记？竞争激烈，选情扑朔迷离。自2014年军事政变以来，军人集团已在泰国执政9年之久。2023年大选后，是由军人继续执政，还是由反对党变天，不仅事关着泰国的前途，也影响了东南亚地区的未来走向。大选之后，泰国政局是否发生变动，中泰关系又会否受到影响？相关话题，今天我们邀请到中国现代国际关系研究院东南亚和大洋洲研究所副所长骆永坤先生做分析解读。首先通过短片了解一下相关情况。泰国全境95000个票站在早上8点正式开放，位于首都曼谷的票站立刻有民众排队开始投票。每位选民都会拿到2张选票，一张选选区候选人，一张选政党。400名下议院议员由直选产生，100位政党代表则是根据全国政党票数进行分配。现任总理巴育在上午9点左右现身票站，与票站工作人员打招呼后进行登记，获取2张选票，然后进行投票。完成投票的巴育遭记者包围，他表示昨夜睡眠良好，并呼吁选民积极行使投票权。泰国选委会早前预计今天的投票率有望达到85%，而有分析指，由于中青年选民几乎占泰国人口的一半，这一群体也成为各党派争夺的关键，年轻选民的意向将决定大选结果。早前民调显示，由前总理他信的女儿贝东丹带领的在野卫泰党，以及由皮塔带领的在野前进党，分别以38%和33%的支持率位居前列。而军方背景的巴育所属的泰国人团结建国党较为落后，以12%的支持率排名第3。尽管贝东丹和皮塔民调领先，但待选民选出500名下议院议员后，议员还将连同军方委任的250名上议院议员一起选出总理，因此两人最终都需要获得军方支持才能登上总理宝座。骆先生您好，我们看到一个泰国选举委员会公布的数据显示，此次大选呢，一共有43个政党提交了63名候选人来参选总理，70个政党呢也提交了4781名选区议员的候选人名单，67个政党提交了近1900名党派议员的候选人名单。为何会有如此多的党派还有候选人来参选呢？泰国的选举制度是怎样的？首先我觉得我们应该明确两个事实，第一个就是说，泰国在2023年选举，这应该是民众的这种众望所归吧，因为是大家经历了这个2014年政变到现在以来，大家特别渴望改变。正是因为这种渴望改变，所以说有很多很多的政党也好，议员也好去参选，所以他们要谋求改变，这是首先一个。第二个事实就是，泰国这次大选究竟要选什么？实际上，泰国这个选举应该说总共是分两阶段。第一阶段就是5月14号的这个议会的选举，它主要是选举议会的下议院。那么议会下议院选举结束之后呢，它会组成国会，然后由国会再去选举我们所说的政府总理。那么这个的时间大概都会在7月底8月初，然后大概在8月中旬左右，最后新的总理才会出来，然后才会新的组阁。所以说泰国的选举总共是两阶段。那么现在来看，泰国现在进入了第一阶段的选举，就是选举这个国会下议院。那么国会呢，它实际上还分为上下两院。那么它现在的问题的复杂之处就在于，现在选的是国会的下议院，它不选上议院。但是泰国的上议院它应该说权力很大，他所谓的权力很大，就是因为最后在提名这个7月份，就是国会组成以后，在通过这个国会总理候选人，以及最后在选最后总理的时候，所提名的这个政党，他必须是要获得整个国会上下议院750席的一半的这个比例，他才能够有这个资格去当这个总理候选人，才能够获得这个总理的这个候选人去选举。所以也就是说，如果某个政党他这次选举他只是赢得了国会下议院的一部分席位，如果没有超过375席那么大的比例的话，那么他很有可能赢了国会下议院选举，但是最终在最后的总理选举中可能会处于失败的地位。所以说泰国的选举他把国会下议院选举和总理选举两个分开了，就导致了这个选举的很多的复杂性。现在呢，也有分析认为说，泰国这次的大选呢，总体来说是保守势力和改革势力之间的一个角力，同时呢，也是年轻人和大叔之间的对决。这次泰国大选呈现出来的特点，还有整体的形态，你有什么样的观察？
我觉得这次泰国大选这种形态啊，应该说总体，如果我们回顾从1932年以来，或者说说近一点，说2001年以来，整个泰国这个政局，应该说跟过去的这几年比，应该说变化也不是太大。它总体来讲，就还是这个军方作为一派，然后跟军方相对的作为一派，它作为这两派进行这样一种选举。那么这一次如果说要跟之前有什么不同的话，可能就是说我们现在老提的一个词叫 Z 时代，就是说年轻选民的这种增长，或者说现在因为新的这个时代，我们看到一些新的东西，比如说新媒体啊，一些新的东西的出现，那么这个东西的出现可能对选民的这种诉求，对投票，对整个这个选情，它是会有一些影响的。因为这些影响其实我们在过去的这个马来西亚的政治选举中已经看到了，所以说这一次我觉得说如果有什么新的特点，就看这一次所谓的新的年轻一代的选民，他们跟大叔的对决中，他们的这个优势究竟能够发挥到什么样的一种程度。嗯，他信派系的这个卫泰党呢，是自2014年被推翻以来就一直是憋着一股劲儿了。这次大选，卫泰党更是派出了他信的小女儿贝东丹作为总理的候选人，也是决心背水一战。卫泰党今年的选情怎么样？你有什么样的观察？应该说卫泰党它在整个泰国国内政治里头，它一直是处于一种比较优势的地位。尽管说它通过被这个政变下台或者怎么样，但实际上从选民的支持度，或者说从政党的这个实力来讲，卫泰党在整个泰国政坛它的实力一直都是属于前列的，这是第一。第二的话就是说，从这一次选民的各种民调和大家的反应来看，应该说很多人都说卫泰党仍然可能在大选之后还是会成为国会的第一大党。所以说从这种选民的这种民调来讲，卫泰党应该说赢得这一次下议院的这个选举，那应该说他的这个概率是比较大的，这是其一。其二呢，就是说因为卫泰党它代表的是他信这一派的这种实力，所以说他除了有他这种政治上的这种优势以外，另外就是说有很多这种选民的这种同情也好，愿望也好，因为很多普通的选民来讲，他们渴望改变泰国的这种政治生态，所以他们愿意让一个这种所谓民主派的人去上台去执政，去维护，去代表他们的利益去发声。所以说卫泰党的这个优势可能更多的还是在选民层面，有更多的贫困民众对他的这种支持。贝东丹呢是很年轻的，今年只有37岁，在目前的民调中排名第二。他有怎样的履历呢？在这次的选举中为何能吸纳这么高的人气？我觉得贝东丹他最大的一个履历，或者说最大的一个特点，就是因为他的父亲是他信。因为这个其实这一点我们可能就是嘴上这么一说，实际上这个特点对他的这种加持，对他的这种优势已经很明显了。因为过去从2001年以来到现在，除了他信总理以外，我们知道还有英拉总理，包括到今天的贝东丹，整个这一个他信家族走到今天，应该说泰国民众都是支持的。所以说他作为他信的女儿来竞选，这个本身就会获得很多的支持。另外一个就是贝东丹这个人，他其实非常的优秀，他是用我们今天的话说就是学霸级的人物。他是朱拉隆功大学毕业的，之后又在英国读了硕士，然后在这个他的家族里头他掌管过企业，所以他说一说他很有很丰富的这个企业管理的经验。所以说再加上他有这个他的父亲他信还有英拉的这种支持，或者说在这个政党里头，所以说他所获得的政党的这种支持和民众的支持，应该说都是前所未有的。也正因为有他的这种支持，所以我们看到现在在他的这个党派里头，他这个党员人数翻倍了，所以说这个就看到了他的这种优势。所以说他应该说是这一次总理的这个热门的候选人，我们应该说对他应该是有所期待的。另一个反对党前进党，也是非常值得关注的。前进党目前的民调攀升到了35%，位列第一。43岁的党魁皮塔在年轻人中呼声非常高。前进党和皮塔为什么能够异军突起？您怎么来看呢？应该说，就是说皮塔他们这一帮人，他代表的是泰国这个政治上的另外一种政治生态。就是说泰国政治，它一方面是军方，一方面是泰国的国王，另外一方面就是这种民主派的势力，就像卫泰党这样一些人。那么实际上前进党它代表的就是年轻人这一派。那么卫泰，我们要了解前进党，可能要往它的前身去说，就是新未来党。但是2019年的时候，其实它的前身的那个党它就已经存在，而且在当时2019年的大选里头，新未来党就是当时真的叫异军突起，他的那个在大选里头成绩非常的好。他最主要的原因还是因为他捕捉了年轻人的这种势力，他希望得到年轻人的支持，所以他提出的这各种改革的口号、各种诉求，他也就是
民众喜欢啥他就提啥，而且提的比较符合民众的这种诉求，这个是他能够获得很多支持的原因。另外就是我们此前提到的，就是他会充分的利用这种所谓的新媒体，很多新的科技，很多这样一些手段去拉选票，这个应该说是应该说 Z 时代吧，对他的这种选举的这种加持和他的这种推动，这个作用现在来看的话是比较突出的。现总理巴育所带领的这个执政党也是谋求继续掌权，但从目前的民调来看，巴育和他所带领的这个太建国党目前是在滑落的。目前巴育的优势和劣势分别是什么？应该说巴育他从2014年以来到现在执政那么多年，他的这个能力如何，泰国民众包括政党精英也都看到眼里。应该说巴育过去这几年来，应该说他的这个表现应该还是说不错的。泰国政局从2014年到现在，应该说总体是稳当的，所以说他在这个军方里头的威望也是比较高，所以说这个可能就是他选举的一个优势。另外一个呢，就是我们说，因为泰国这个选举，尤其是最后选总理的时候，他是由国会去选，或者说是由一些精英的人士在选总理，所以说他这个优势，由于他这个选举制度本身，他如果能够在军方里头有这个很高的威望，同时能够获得这些精英的支持的话，那么即使他的民调即使不高，那么他也有可能是胜出的。这是巴育。那么他的劣势可能就在于他年龄比较大，另外就是说他从2014年到现在以来呢，可能民众对他也有一定的审美疲劳，大家也渴望改变。我们就通过开篇我们所说的那么多的选民，那么多的政党参选，就大家也希望改变一下泰国目前的这种政治生态。再来看泰国现任的副总理巴威，也是此次大选的总理候选人之一。巴威自2014年起就一直担任巴育的副手，但是去年年底两人宣布分道扬镳。有分析认为说，这两名昔日战友可能未必是真的反目，而是希望借此扩大基本盘，共同赢得更多的选票。这两位政坛老将之间的分离聚合，虚虚实实，您怎么来看呢？应该说巴威跟巴育的这个关系到现在来讲一直都很微妙，虽然他们两个分道扬镳，巴育也参加了另外的政党，但是现在看他们两个仍然维持这种友好的局面，至少在面上他们两个的这个关系是维持得很好的。但我相信他们首先来讲，他们总的这个目标是确认的，就是说要保持他们这一派的势力继续执政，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来讲的话，他们两个各有优势。那么对巴威来讲的话，他的这个政治观点比较包容，他是能够一方面他是代表他军方这一派的力量，另外一方面呢，他能够包容这个所谓的反对派，他能够做这个泰国这种所谓他自己称这个政坛的弥合剂，能够把不同派系的这种力量给他去包容，给他去弥合，这个应该说是巴威现在的优势。所以说如果说两人分道扬镳，如果说各有策略的话，那么巴育可能是坚持他传统的那个在精英中在军方中获得支持的这么一个立场，那么另外巴威呢，他表现出更多的这种包容和融合，那么这种包容和融合目前来看可能是能够结合能够受到泰国更多人去支持的，所以说这个可能会给军方最后的这种选举的胜利应该说会加分。好的，感谢骆先生精彩的解读与分析。观察人士分析指出，泰国大选结果不会出现某一党独大的局面，而更可能是三强鼎立的情况。观察人士指出，自由派合计超过70%的民调支持率，可能激发保守派选民更积极的参与投票。从各种民调和各方面的信息来看，自由派的支持度确实领先于保守派。不过，自由派两大政党都志在必得，其支持者也各不相让。反观保守派阵营的支持者，由于危机意识，倾向于把选票集中投给上届总理巴育领导的政党。因此可以预期大选结果可能出现三足鼎立的格局，而目前仍很难判断哪个政党能够集结足够席位组建新政府。此外，由于大选结果不会出现一党过半的局面，下届政府将依然是联合政府，并且能否稳定执政仍然存疑。无论哪一方组阁，未来泰国政局都不容乐观。如果反对派成功组阁并且推行其激进的竞选纲领，比如改变泰国的基本政治制度和传统价值，可能会引起拥护现行制度、认同传统价值群体的强烈不满，可能引发街头抗争，甚至更大的动荡。如果保守派组阁，自由派支持者，尤其是年轻人，将走上街头。如果保守派政党获得大幅多于民调的席位，或者通过政治博弈得以组阁，巴育连任总理，那么自由派的支持者，尤其是年轻人，可能上街。
因为有大选前民调结果的铺垫，他们可以指责大选舞弊，不接受大选结果，或者谴责制度不公。此外，大选后还需要跟踪其他可能发生的事件，比如解散政党、取消热门候选人资格等等。骆先生您好，我们的话题继续。英国《卫报》报道指出，泰国的年轻人呢认为现在的国家是停滞不前了，他们也希望能够进行彻底的变革。当前泰国的社会和经济层面存在怎样的问题呢？民众要求改革的这种呼声主要来自哪些层面？应该说泰国现在它面临的这个经济发展或者说社会变革的这个要求，它的动力，它这种诉求是很强的。首先一个来讲，泰国现在整个经济面临的一个最大的问题，还是要应对这个外部经济的这种不稳定性。因为我们看，一方面是这个大国的这种政治博弈，在这个全球范围内应该说是越加越强。那么作为泰国呢，它作为美国的这个盟友，那么在美国这个所谓印太战略的这种压力之下吧，所以说它面对这种美国的压力，面对大国的压力，那么经济到底怎么发展？美国是在不停的加息，然后这个国际金融秩序在动荡，所以说经济未来怎么可持续的发展？尽管2022、2023这两年泰国的经济数据应该说是还比较乐观，但是关键2024之后，在大国的这种博弈之下，很多东西包括产业链的这种稳定能不能够持续下去，这个是泰国需要去面对的外部的这种经济压力。第二个就是，其实从新冠疫情到现在为止，你说泰国的这种就业也好，贫困也好，应该说逐渐的随着经济的恢复在得到了很大的改善，但是很多的问题就存在于平民的这种诉求，尤其是就业，包括一些重要项目的这种推动，这个都是现在很多民众所期望的。所以说我们看到，就是说在整个选举前后，有的民众是关注政治，还有的民众直接就很直白的说，我们关注的就是我的工作在哪里。所以说现在就是说从就业来讲，这个也是一个民众的诉求。第三一个就是说，现在这个整个社会啊，就是说我们看到整个全球是这个我们说的叫第四次工业革命也好，叫电子科技革命也好，包括 5G 人工智能，就这一系列的这个新的这种变动在推动，那么泰国是不是能够跟上这个新的工业革命的这种步伐，这个对未来整个这种发展来讲它都是很重要的。目前看应该说从巴育执政以来到现在，它虽然确实也提出了很多这种经济社会改革的一些目标，但是究竟未来怎么去实现，怎么去表达，这个还是民众所期待所关注的。这也是因为正是因为有这样的一种压力，这样的一种诉求，所以很多民众希望上街去推动这种改革，去实现这个跟着这个经济社会这种发展能够赶上这个世界发展的这种步伐。尽管呢，青年选民们要求改革的这个呼声很高，但也有分析认为说，在野党想要顺利拿下总理职位还是很难的。对此您怎么来看？难度主要来自于哪？确实，就是说现在的这个大选，因为它分为两阶段，所以说在野党它有可能是赢得了议会的选举，那么它要顺利拿下总理的这个宝座的话，那么他在议会中他要过半数赢，甚至要过2/3多数赢，他才能够非常稳定地保证自己在最后的国会的这个选举中，他能够推举候选人，最后由国会选定他的总理候选人为总理，他只能是这样。但是现在目前来看的话，要想获得这个国会的过半数，可能这个难度很大。所以说他如果获不了过半数的话，最后他达不到750席的一半这样的一个总理候选人的提名资格的话，或者说认证资格的话，那他最后他就需要考虑要么跟其他政党合作，要么再借助军方的实力。所以后面的博弈应该说现在泰国政局最大的看点可能在于大选之后整个总理选举这个过程中一个这种很复杂的这个博弈。这个博弈应该说它的这种困难压力和复杂性并不亚于5月14号国会的议会的这个选举。泰国近20年是陷入了一个选举政变再选举再政变的一个怪圈中了。他姓家族的这个势力尽管屡次赢得选举，但是建立的政府却也屡屡被军方所推翻。所以有分析认为说，即便是他姓之女带领的这个卫泰党获得了足够的多的这个议员席位，那军方也可能会通过政变的手段继续执政。对此您怎么来看呢？应该说政变选举执政这个确实是过去这几年来泰国的一个政治生态的一个基本的模式。那么我觉得未来这个模式短期内可能它还是会延续。所谓延续的意思就是说，现在其实这次大选之后不论谁上台，实际上泰国基本的政治生态，也就是说它现在泰国政治的这个三方的主要势力，比如说国王、军方、民主派，这三方的这个主要政治势力的这个基本的格局，也就是格局是没有发生变化。如果格局没有发生变化的话，他只是通过大选换了一个总理，
它只是换了一个很基础的东西。所以说，未来泰国这个整个这个局面的发展，它还是取决于这个基本格局、三大力量的这种变化。所以说，如果这个力量没有变化，未来泰国可能还是会陷入之前我们所说的这种模式。但是，我觉得可能要观察泰国政局，更重要的还是在这种模式，假如说这种模式不变的情况下，不管谁来执政，其实我们更期待的是泰国一个是稳定，不论是军方上台还是民众上的民主派上台。一个是维持局面的稳定，第二个就是推动政治经济各项议程的这种发展和改革，能够让民众得到实惠，让经济发展，让整个区域也得到稳定。这个应该说是观察泰国政局更重要的一个点。这次选举之后，您认为泰国会不会陷入动荡？在您看来，保守派和改革派的支持力量会否爆发一些街头冲突呢？应该说这次改革或者说这次大选之后，整个泰国的这种不确定性是在上升的。这种不确定性，一个是由大选本身带来的，第二个就是由大选之后这个整个这个复杂局面的这种博弈带来的。所以说，应该说未来泰国是有这种冲突的风险，或者说像我们所熟悉的红衫军、黄衫军上头街头示威的这种风险，这种风险应该说是存在，而且这种风险一旦处理不好，它可能是一种可持续性的存在，也就是说它可能会持续很长的时间。所以说，我觉得从5月14号大选之后到8月中下旬这个总理选举出来，这3个多月的时间，应该说是泰国政局的应该说是一个风险期，一个较大的不确定性。那么在这个里头呢，它就体现各方的这种智慧。那么各政党、各主要政治精英之间怎么去协调、怎么去平衡？因为我相信，其实不管是民主派还是军方，他们更多的还是期待这个国家的稳定。所以说，他们之间可能会能够达成一种某种的妥协。但是问题是，即使他们高层达成了这种妥协，民众是不是买账，这个就是另外一回事。那么如果泰国的政局不稳，会给东南亚的局势带来什么样的影响？应该说，泰国政局稳定不稳定，对整个东南亚局势影响是很大的。因为我们要说到整个东南亚政局，实际上我们从2018年以来，我们看整个东南亚政局出现了很复杂的变化形势。2018年5月是马来西亚大选，然后马来西亚的老牌的执政党巫统下台，然后到现在为止，马来西亚连续换了4任总理，接着就是缅甸，我们所说的缅甸的2021年开始的这个军事政变之后，军方上台，然后现在又到泰国。所以说，如果这些东南亚的主要国家政治斗争都如此的激烈，甚至会引发很多的冲突。因为现在缅甸国内已经是出现了持续的冲突，如果泰国再持续的冲突，那么未来东盟的一体化究竟怎么办？因为我们知道，这个因为缅甸的这个政局的问题，东南亚这个东盟的峰会已经3次没有邀请缅甸领导人参会了。那么这一次8月也是因为参加5月14号的这个大选，在准备国内的选举，所以他也缺席了5月10号在印尼的东盟峰会。所以说，如果是出现这样的一些问题，面对这个未来东盟一体化的这个进程，这个压力应该说是巨大的。此次泰国的大选之后，您认为会对于中泰关系的走向带来什么样的影响呢？应该说中泰关系，我觉得不论哪一方上台，它总体的这种稳定性是有的。因为其实各方吧，对加强跟中国的关系这个意图是清楚的，而且未来也会持续的推进目前中泰之间的各种合作。所以说，应该说中泰关系在未来很长一段时间里头会继续保持这种稳定向上的这样一种态势。但是呢，它也可能因为大选之后出现的各方的这种力量的博弈呢，会出现很大的这种不稳定性。这种不稳定性呢，现在应该说具体是这样怎么样的，我们不可预测。因为我们其实可能大家还记得，当时泰国政局这个动乱的时候，就是黄衫军他们闹得最厉害的时候，当时东盟在开领导人峰会，很多东盟国家的领导人是被困在泰国的旅游胜地帕塔亚。所以说，其实类似这样的，如果说泰国局势很乱，领导人的访问，双边或者是多边的这种合作，都因为这种游行示威把领导人都困住了，很多东西如果进行不下去的话，其实对这种合作的影响是大的。但是总的来讲，中泰关系的稳定性应该是确定的，合作的这个态势应该是能够持续推进。好的，今天感谢骆先生精彩的解读与分析，同时也感谢您收看今天的新闻今日谈，我们下期再会。